这里边几张床？想和你看日出。 间，闭上眼，偷偷许下了心愿。你背影，沿着长路的遥远，变成我荒芜梦境的真切。心动是少年温柔。

上成长，你不是排爆吗？排爆是专业方向。特警最本质的工作是维护国家的安定。刀战、枪战、炸弹，我都遇到过。之前你都没说过，有什么好说的？我第一天进去，老队长就告诉我，有些话。 能不告诉家属，最好不要说。除了担心，没好处。特警这些年，没有一个是不挂彩的。去年有一个新来的小朋友，受训的时候摔伤了腿，还挺高兴的、啊，扬言。 终是受了伤，敢坦荡荡地说自己是这个中队的人了。 当初你非要去，说什么你都不听，受了这么多苦，真是疯了！大冬天的非要来草原玩，哎，人家都是夏天来，冻了一晚上，简直要冻死了！你神经病，他是吧？看日出？日出个鬼啊你！哎哎哎 <laughs>